主啊，求您听我的祷告，请您赐给我一个儿子，我要把他献给您，让他在您的会幕里一辈子都来服侍您。主啊，我诚心地向您求，求求您给我一个儿子，主啊，求求您，求求您。这位妇人，这里是耶和华的会幕，你可不要在这个地方发酒疯啊，立刻离开这里吧。可是祭司，快走，听到没有？我没有喝酒，我只是心里太难过了，我是在告诉主我受的委屈。我好了，别哭了，看来是我弄错了，听我说，安心的回去吧，以色列的神会照你所求的赐给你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我相信他一定会尽力而为的。谢谢你，先生，我知道你是大祭司以利，我相信上帝一定会应允你的话的。真是太过分了！放手啊，老头子！你真大胆，这又不是你的，那你是指我们偷你的东西了？住手！住手！父亲您好啊，你们到底在吵什么？啊，没什么，只是这个人呐，不把祭物给我们。我很愿意照摩西律法把该给你们的全献上啊，可是你们呐，每一次我来向神献祭，以利你儿子都不照规定拿，我还有小孩跟孙子要养啊。爸，别听他胡说了，他的情绪失控了。好了好了，我相信他们两个没有恶意。你的意思是你这样就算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再也不会来会幕了，好好听着，以利，我再也不会来献祭了。何福您，菲尼哈，你们怎么可以做出这种事呢？是他太小气了，父亲，你不能怪我们啊。今天的问题还真多啊，伤心的女人，生气的老人，不听话的儿子。以利，哦，以利，你是谁？这里不准你进来。我是来传达耶和华的旨意。没有我的许可，谁都不能进来这儿。哦，以利，要警醒。你为什么藐视圣洁的祭物？你为什么看重儿子，胜于看重神？看重儿子胜于神？你在胡说！你容许他们贪取祭坛的祭物，因此诅咒要临到你全家。耶和华又说：以利，我要兴起一位忠心的祭司，照我的心意来侍奉，并且治理以色列人。我居然要被换掉？主绝对不会这么做的，我是个大祭司啊。From the first
love will share. When you're away, you'll always know the Lord and I are near as a什么事都要我来做啊，飞你好，您还记得我吗？不，您一定不记得，已经这么多年了。您的话，盟主应允了。这个孩子叫萨摩尔，我照着神的教导来养育这个孩子，他会好好的服侍你。啊，服侍我？是的，他会在这里一生都来侍奉上帝，这是我跟主求孩子时许下的心愿。我的确需要一位助手啊。那么就请您收留他，这样我才算是还了愿。服侍您是我的荣幸。萨摩尔，每年的这个时候我会来看你。妈妈，我愿意这一生都侍奉上帝。幔子的另外一边放的是上帝的约柜，里面放的就是摩西从上帝得来的石板。你绝对不可以走进那里，萨摩尔，只有我可以，因为那是上帝的居所，你明白吗？等一下，先装满洗涤盆的水。小心点，这可不是给马儿喝的水，是给洗涤盆用的。我们好像不应该这么做哈。嘘，万一你爸爸醒了怎么办呢？放心，你真的要让我们看约柜吗？嘘，没错，我们从后面溜进去。以利，以利，
越轨就在里面。我爸爸醒了，快跑啊！我看你是搞错了，萨摩尔。没错，他们要偷看约柜。别胡说，和弗尼和菲尼哈偶尔是会犯一点小错，但是还不至于会想溜进至圣所。可是先生，萨摩尔，你是来这里服侍我，不是监督我，对不对？拜托你拿鞋子。处罚他们，伊丽是个大好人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我要你跟我回家。那你的承诺呢？如果事情真是这样，主会谅解我的。不，妈妈，我想要服侍主。妈，我该走了。知道了，一年很快就过了。我爱你，孩子。萨摩尔，我在这里，先生。嗯，什么？你叫我？叫你？才没有呢！回去睡觉吧，孩子。萨摩尔，你又怎么了？是你叫我，先生。我叫你做什么？真的，你叫我的名字。哎呦，拜托，我好累，你快去睡觉吧。萨摩尔，伊丽，伊丽先生，什么事？有什么事啊？你真的有叫我，我听得非常的清楚。萨摩尔，你还这么小，怎么可能听得到啊？萨摩尔，你仔细听好了，我要你现在回到床上，如果你又听见那个声音，你就说主啊，请说，仆人静听。
萨穆尔，萨穆尔。主啊，请说，仆人静听。萨穆尔，我已经警告以利，要和他儿子洁净自己，他们却不听。看哪，我的惩罚很快就要临到他们身上。萨摩尔，你在这儿啊？你没有在睡觉啊？耶和华说什么？告诉我。我说不出来。快说嘛，别瞒着我好不好？跟我还有我儿子们有关系吗？主说他警告过你。全都说出来吧。他说他的惩罚就快要临到你们，一切都太迟了。以利，你为什么不敢？主总是照他的旨意行事，我罪有应得，我明明知道却不顺服，还纵容我儿子。你呢，萨摩尔，你得到了我这一辈子所盼望的，你要侍奉主。跟我一起祷告。是你们呐、非利士人他们很迷信，如果见到约柜一定会逃走。你不能把约柜带到战场上去。我们可不要在这里任人宰割。哥弗尼，我求求你千万别这么做。不可以，住手，你不能这么做。消息，快说，快告诉我！我们大约死了4000人。天哪！你的儿子，他们怎么样了？你快说！他们也被杀了。何弗尼、菲尼哈，还有约柜。
也被非礼士人给掳走了。没关系，你是在服侍处。告诉我，最近去了什么地方？几乎都在米斯巴和吉甲，不过也有到伯特利。我在伯特利看到神机，妈，神机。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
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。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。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
出来，耶稣的爱。
宣告，我不再追踪大船，是你带领着我的船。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软弱的改变，在你爱里我要宣告你是王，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不再追踪大船，是你带领着我的神。靠着耶稣的神，靠着耶稣的神，众子神要靠着主爱去的神。靠着耶稣的神，靠着耶稣的神，不必惧怕挫败，甚至主爱更广阔，在你爱里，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软弱的改变，在你爱里我要宣告你是王，在你爱里我要宣告我不再追踪大船，是你带领着我的神。靠着耶稣主爱。